《甄嬛传》中甄嬛为何能扳倒皇后？一向小心谨慎的皇后为何栽了跟头？这期咱们就来唠唠甄嬛扳倒皇后的手段。第一点，甄嬛利用皇上故意委曲求全。自甄嬛决定回宫起，她对皇上已经没有感情了，所以回宫后的甄嬛为了利用皇上，故意表现得善解人意，在任何时候都委曲求全。不管他人设计是用鹅卵石让甄嬛摔倒，还是利用苏培盛、崔槿汐对食试图击垮甄嬛，这一切在甄嬛的眼里不过是雕虫小技。甄嬛认为，既然皇上一直想念着纯元皇后，那么他只需要模仿纯元皇后的善解人意，再凭借他那张同款脸，皇上对他便会宠爱有加。因此回宫后的甄嬛万事都在借皇上的手，就连扳倒皇后这一局也不例外。由于此时的皇后对怀有身孕的甄嬛避之不及，甄嬛也清楚她实在是请不动皇后，于是甄嬛在动手前便盘算着借皇上的手。这么好，就是皇上没瞧出甄嬛的坏心思，一口应了下来。可皇后这边听到消息，一口回绝了。皇上没想到皇后竟敢驳了他的面子，为了扳回颜面子，皇上心中不免对皇后感到不满。于是当甄嬛请求皇后帮忙系福袋时，即使皇后想推脱，皇上也绝不允许。这天，甄嬛和她的铁姐铁妹带娃唠嗑，突然这群娃玩着玩着说了一句，因此甄嬛铁三角决定收集证据指认皇后。而在指认前，他们必须想办法圈禁皇后。思来想去，甄嬛决定用她腹中的胎儿碰瓷，举手之劳都是应当的。这时就算皇后想推脱也没有办法，毕竟皇后作为六宫表率，温实初曾在把脉中提醒过甄嬛，这个孩子即便我和卫林拼尽一身医术，也保他不过5个月。这件事不许对任何人说，还有你要提前备好衣服，送走这孩子的汤药。并且甄嬛还在系福袋前喝了安胎药。温实初明知这一碗药下去会怎么样，所以面对甄嬛再度失子诬陷皇后。第4点，甄嬛通过胧月大魔王开了外挂。甄嬛扳倒皇后前曾和端妃、静妃商量，他们正密谋着如何扳倒皇后时，此话一出，甄嬛惊了，静妃惊了，端妃也惊了。甄嬛身为废妃回宫，皇上自然是100个愿意，但是上届宫斗冠军可不乐意了。所以在熹妃回宫之后向太后请安的时候，太后颇有为难甄嬛的意思，但是甄嬛最终打消了太后的疑虑，甚至得到了太后的喜欢。甄嬛到底做了什么？让我们看一看吧。我们看甄嬛向太后请安的时候，她是跟在梅姐姐身后的，梅姐姐一边快步走向太后，一边笑着说，太后怎么先喝上药了？应该臣妾来喂您才是啊。这里的梅姐姐伺候太后很像是王熙凤伺候贾母，都是深受上位者喜爱的女子，但是太后喜欢得体大方的，梅姐姐怎么会少了平日的礼数呢？我们接着看，甄嬛缓缓跪下，臣妾拜见太后，愿太后凤体康健，福泽万年。回来了。这里我们看到就是甄嬛所做的第一步，不仅行为得体，言辞还非常恭敬。两人的行为就能看出，这些都是两姐妹提前设计好的。一向稳妥的梅姐姐一进门就大声说话，为太后所不喜的甄嬛端庄行礼。无论之前太后对甄嬛印象如何，都想在这次的对话中给太后乖巧的感觉。就是甄嬛的第一步，太后见行为举止大都得体，便接着给出陷阱题。永寿宫住的还习惯？甄嬛想都没有想就回答，永寿宫太过奢华，臣妾很是不安。这话便是甄嬛在来之前就压好的题目。前面甄嬛刚进永寿宫的时候，皇上就说这是交房之宠，再没有旁人拥有了。那时候的甄嬛就表示无福消受，是甄嬛深知流言蜚语能害死人，宁愿住得一般，也不愿被人捧杀。这里甄嬛的回答不能说是谦虚，而是真实的心理情感，是内心的实话。太后接着发难说药太苦，这药喝得哀家舌头发苦，去倒掉也罢。这里太后直接不同甄嬛说话了，甄嬛还怀着身孕，一直在行礼，身子其实会很难受，这也是太后给甄嬛出的难题。而梅姐姐故技重施，说起了油腔滑调的话，如今这怕苦不肯吃药，又闹小孩子的脾气，可不是越活越年轻了。而此时梅姐姐的玩笑话也让太后察觉了，太后还笑着批评梅姐姐，一向哀家瞧着你是多稳重的一个人，如今
也学会油嘴滑舌了。梅姐姐偶尔的不端庄稳重，更显得甄嬛得体。这也是甄嬛惯用的方法。当初将安小鸟推荐给皇上的时候，自己就是身穿俗不可耐的眉粉，安小鸟则是一袭绿衣，为夏日增添一丝清凉，得了皇上青眼。所以此时的太后又看向甄嬛，有身子的人还叫跪着，你来服侍哀家漱口。有身子不该跪着，那就应该是让甄嬛坐下呀。可是太后的难题还没结束，便是看看她会不会失仪。结果甄嬛谨慎小心，看得我们观众也是捏一把汗。最后有惊无险，太后则直接抛出重磅炸弹。服侍人的功夫见长，难怪去了甘露寺那么久，还叫皇帝念念不忘。倒真学会了狐媚惑主那一套。此话一出，便是此次对话的关键。这话要是没打好，那就是带上了狐狸精的罪名。那我们就来看看文科状元是如何答辩的。臣妾乃戴罪之身，皇上顾念旧情，来甘露寺探望，臣妾感激涕零，不想一朝有孕。皇上思虑皇儿是皇室血脉，不忍其流落在外，所以格外怜悯臣妾。这段话便是将自己摘得干净，从一开始就是皇上和子嗣使我进宫，我本身没有任何非分之想。这话倒也有几分道理，皇嗣本就稀少，断不能跟着甄嬛在宫外吃苦，便将自己摘得太干净。太后也非常不喜，隐隐认为甄嬛有所隐瞒。如此说来，甘露寺一事只是你与皇上偶遇，并非故意设计又重博圣宠吗？这里太后便说明了为难的真正原因，子嗣也好，回宫也罢，但是如果这一切都是在甄嬛的设计之上，太后也是断不能容忍的，所以她一定要问清楚，不能被埋在鼓里。甄嬛这时陈情，臣妾不敢欺瞒太后，皇上与臣妾并非偶遇，因为当时臣妾未出月而离宫，身子一直不好，所以前居凌云峰常住。皇上来甘露寺时不见臣妾，以为臣妾还病着，故而到了凌云峰探望。这便是甄嬛的第二步，将回宫的前因后果告诉太后，博得信任。甄嬛这一段体现了说话的艺术，教述皇上见到自己的原因真假参半，真话不全说，假话说不全。事实上，槿汐联合苏培盛有意引导皇上前去凌云峰，但也确实是皇上对甄嬛念念不忘，顺势而去。甄嬛再用话术一修饰，便是恰到好处，对太后既澄清了，也摘清自己。太后见他如此，实诚便也心安了。果真如此，倒是哀家错怪你了。太后对于两人重逢不再疑惑盘问，接着便是好奇甄嬛对于皇上的态度。之前甄嬛愤然离宫的决心，她也看在眼里。皇上在甄嬛离宫后的思念也是没有忘记。如果甄嬛只是想利用这份思念，那太后也是不会应允的。如今怎么又肯跟皇帝重修旧好，还有了孩子？这里问到的问题，甄嬛竟一时没有了言语，让梅姐姐都有些心焦，忍不住想帮忙，被太后生气驳回。其实甄嬛何尝不知道此次进宫艰难，甄嬛回宫后和皇上相处也是每一分每一秒都在煎熬，但是此时的她必须打起精神回复太后的问题。皇上是一国之君，不是臣妾一人之君，朝堂之事，臣妾虽为父亲伤心，却也只会恨诬陷之人，不敢怨恨皇上。臣妾当日执意离宫，是以为皇上对臣妾毫无情分，因而万念俱灰。可皇上来看臣妾，臣妾就知道皇上并非无情。今日侥幸回宫，臣妾只想安心侍奉皇上，弥补过错。这里的回答令太后十分满意。甄嬛分了3点论证自己真心愿意回宫侍奉皇上：一是皇上是天下人的皇上，不是他一个人的皇上，他也明白了皇上需要顾全大局，显得懂事得体；二是当年的无情是因为皇帝表现的无情，所以心灰意冷，并没有欲擒故纵；三是如今回宫别无所求，先是将皇嗣生下，再是弥补之前辜负皇上真情的过错。这3点一说完，太后再无疑问，看甄嬛的眼神也变得温柔。如今只是没了疑问，但是心中偏见也并未消减。都说嘴上说10遍不如做1件，做10事也是甄嬛的第3步。甄嬛回宫后，齐嫔对甄嬛和她肚子里的孩子颇为不满，甄嬛也毫不示弱，在齐嫔多次恃宠而骄没有规矩之后，便赐给齐嫔1碗糙米薏仁汤，算是打压后宫不良之风。梅姐姐说太后很是欣赏甄嬛，太后知道了，很是欣慰，不住口的赞美。太后也知道了，后宫里还有谁不知道的？熹妃娘娘好大的气势，一下子就镇住了后宫不良之风。太后本来还对你心存疑虑，现下倒是100个放心了。
综上所述，甄嬛突然回宫，惹得后宫不满，连身在主位的太后也有所忌惮。甄嬛用了3步彻底打消了太后的疑虑。先是在盘问的时候，甄嬛妥当的礼仪与高超的话术让太后非常满意，暂时放下戒心。最后一碗糙米薏仁汤更是乘胜追击，甄嬛真不愧是这一届的宫斗冠军。《甄嬛传》中嫔妃众多，为何怀孕的没几个？明明是同一批秀女，为何富察贵人保不住孩子，而一入宫就装病避宠的甄嬛却接连生娃？这期咱们就来唠唠甄嬛为什么能保住孩子。第一点，甄嬛才情过人，恩宠不断。自从甄嬛和皇上在秋千架前谈论诗画后，皇上就对甄嬛那张纯元同款脸欲罢不能。虽说后宫嫔妃众多，但长得和纯元相像的没有，而和纯元相像又和纯元一样有才的更是没有。好不容易逮着一个了，皇上肯定不会放过。所以甄嬛病好之后，皇上不仅准备了汤泉浴，还特赐了甄嬛宫中独有的交房恩宠。老十七是孝顺，但见了他，难免又会想起先帝在的时候，他亲额娘淑妃专宠6宫，众妃怨妒的事儿，心里就会不痛快。可见皇上对甄嬛确实算是偏爱了，这也间接地说明了甄嬛独得雨露，自然怀孕的机会就比其他嫔妃大多了。第二点，甄嬛机智过人，兵行险招。自从甄嬛怀了第1胎，在翊坤宫外跪没了后，甄嬛天天以泪洗面，想念她那无福的孩子。在这个过程中，甄嬛逐渐看清了局势。她清楚，如果年羹尧不倒，华妃便永远不倒；如果皇后不想留的孩子，便很难留下。所以当甄嬛怀第2胎时，她显得格外谨慎。由于这时的甄嬛因顾衣事件失了恩宠，甄嬛十分清楚，如今她不仅势单力薄，就连宫外的家族也有可能受到牵连，所以甄嬛思来想去，只能求皇后保胎。我要留心这孩子，凭我一己之力必然不够。皇后如此设计陷害我，必定十分厌恶我，必然也会厌恶我腹中的孩子。我要她一应照顾我怀孕生产之事，若有任何差池，她首当其冲，脱不了干系。这样一来，宫中人人都知皇后在保胎。皇后作为打胎队长，即使她蠢蠢欲动，被甄嬛抬到保胎人的位置，她也不敢动手，连皇后都不敢动手，就更别说其他人了。如果哪天甄嬛腹中的胎儿出了什么问题，那么皇后作为保胎人一定会彻查。毕竟甄嬛这一胎连太后都出动警告了。听皇帝说，婉嫔希望你来保她这一胎。臣妾何德何能，连自己的大阿哥也保不住啊！你保得住，这一点哀家信。可见甄嬛兵行险招这一步走对了，有了皇后和太后的保胎，甄嬛顺利生子。第3点，甄嬛心细如发，队友强大。甄嬛生下胧月的同时，也对皇上彻底死心，于是甄嬛自请出宫，前往甘露寺修行。这期间，甄嬛和果郡王互表忠情，陷入爱河，你侬我侬的过程中，甄嬛很快怀孕。因为是宫外孕，所以打胎队长并不知情。直到甄嬛得知果郡王死在出差的路上，心灰意冷的甄嬛打算以死相随，被制止后，甄嬛决定给腹中的胎儿谋一个北京户口。心细如发的甄嬛为了名正言顺，便依靠她强有力的助手槿汐暗中推波。奴婢与苏培盛是同乡，奴婢刚入宫时，苏培盛对奴婢也是颇为照顾的。而且入宫这么多年，苏培盛对奴婢也并非无意，奴婢愿意尽力一试。谋划好回宫的路后，槿汐又去找苏培盛。原本苏培盛钟情槿汐已久，因此当苏培盛听到要为甄嬛谋路时，苏培盛为了能和槿汐在一起，爽快答应。承蒙娘娘昔日对奴才的关爱，这件事奴才必当尽力。就这样，通过槿汐和苏培盛，甄嬛再度获宠。然而获宠还只是第一步，最重要的是必须要让皇上相信甄嬛怀的是他的孩子。甄嬛为了走上她的钮钴禄黑化之路，很快甄嬛找来了她最靠谱的备胎温实初。我有了身孕，要你来看顾我，为我安胎。
且我的身孕不是你所知道的2个多月，而只有1个多月。至此，甄嬛腹中的胎儿成功由原来的2个月份变成1个月份。原本甄嬛在宫外已经度过了危险期，再加上甄嬛自从甘露寺回宫后，皇上对甄嬛心怀愧疚，百般补偿。皇后这个打胎队长就算想动手也难了，更何况甄嬛在甘露寺考研读博，再次回宫的甄嬛心细如发，即便有不怕死的嫔妃送上鹅卵石，也被甄嬛利用白莲人设顺利破解。臣妾只是觉得自己命数不好，虽然承蒙皇上垂爱，能够再度侍奉在侧，可只怕臣妾终究没有这个福气能保住这个孩子。胡说，咱们的孩子是最有福气的孩子，怎么会保不住？至此，皇上格外注意甄嬛腹中的胎儿，其他人只能眼巴巴看着甄嬛再次生子。第4点，甄嬛实力强大，旁人避之不及。自从甄嬛顺利生下龙凤胎后，皇上便对甄嬛越来越宠爱，不仅升了甄嬛的位分，还让她协理6宫。甄嬛越得意的同时，皇后就越败落。此时的皇后只剩一个打胎队长的空名，打胎小分队的成员接二连三下线，让皇后这个光杆司令一夜之间白了头。哪怕这时甄嬛独得恩宠，再度怀孕，皇后不仅不敢动，所以甄嬛要借腹中的胎儿碰瓷皇后，目的便是拉皇后下位。对于甄嬛这个冤家，皇后本着能躲则躲，却不料甄嬛认定了皇后，非喊她前来，皇后帮忙为她祈福。实际上甄嬛已经想好了怎么整皇后。《甄嬛传》中沈眉庄的手段有多高呢？让皇上满怀愧疚不说，还能抓牢婆婆的心，关键时刻能自己复宠，也能帮姐妹复宠。这期咱们就来唠唠沈眉庄的手段到底有多高。第1点，牢抓太后的心。要问剧中谁最得太后的心？沈眉庄啊。虽然皇后是太后的侄女，但是在太后的心中，皇后远远比不上沈眉庄。特别是沈眉庄经历假孕事件看清皇上之后，为了在这深宫中谋得一份庇佑，沈眉庄时常跑到太后宫中侍奉太后。虽然太后也怀疑过沈眉庄接近她的目的，但是在这一次次的接触中，太后对沈眉庄可谓是越看越满意。瞧着沈眉庄对皇上一点都不上心，太后比谁都心急，又是破例给沈眉庄升官，又是提醒皇上该去看看沈眉庄了，甚至还给沈眉庄和皇上送去独家暖情酒。惠嫔是个懂事的好孩子，皇上过去一直冷落她，把房中暖情的酒给他们送过去1壶。太后怎么会私藏暖情酒呢？咱也不敢说，咱也不敢问呢。但这都不是关键，关键是太后巴不得沈眉庄与皇上和好。除此之外，当皇后杀红了眼，又是逼死齐二哈，又是抢3弹的抚养权时，太后是这么对沈眉庄说的：你放心，有哀家一日，哀家一定会护着你的。可见太后是真心喜欢沈眉庄。第2点，利用温宜给甄嬛递消息。当时甄嬛与皇上离行出宫到甘露寺修行，而甄嬛她爹又在宁古塔生了重病。沈眉庄为了把这个消息告诉甄嬛，特意给温宜公主下了发热的药。这段可以说是沈眉庄第1次出手害人。虽然大伙儿都知道温宜公主是老工具人了，但是此时的温宜公主交由端妃照顾，沈眉庄给甄嬛递消息，为什么要对无冤无仇的温宜公主下手，而不是她最好接近的胧月呢？前些日子温宜公主生病，虽说看了太医，但是宝华殿的法师说是有亡灵作祟，要把猝死妃嫔的灵柩送来甘露寺才可以。听明白了吧？亡灵作祟呀！不得不说，这就是沈眉庄的高明之处，因为她不是皇后，不能打这个太后祈福的借口出宫，所以沈眉庄只能在小孩身上动手脚，而宫中孩子能与亡灵扯上关系的只有温宜公主和3阿哥，一个是被太后和皇上派人下药搞死的，一个是被皇后逼迫自缢身亡。3阿哥养在皇后身边，她不好动手，所以沈眉庄把目标放在温宜公主身上，再加上此时端妃的病也是温太医在医治，沈眉庄想要动手就更加方便了，只是可怜了温宜公主小小年纪吃这些苦。第3点，复从手段，一招又一招。
凡是说到沈眉庄的手段，必定少不了沈眉庄利用手镯给腹中胎儿上户口的事儿。但是这次咱的重点不在他上户口这件事儿上，咱们把剧情往前推到幺蛾子事件中。众所周知，这是甄嬛小产在长街受辱之后，决定以色示人，用花蝴蝶邀宠。当时甄嬛准备好了一罐子花蝴蝶，早早待在倚梅园，准备上演一场回忆杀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沈眉庄故意赴宴迟到，又故意在皇上跟前提到倚梅园的梅花，目的是帮甄嬛引皇上到倚梅园。皇上也是不经骗，沈眉庄说了几句那儿的花开得很好看，皇上便邀请沈眉庄陪他一块儿去赏花。皇后一听，哎呀，不得了啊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平时沈眉庄都不带搭理皇上的，这一回怎么肯主动和皇上说话了？于是皇后皮笑肉不笑的请求众人一块儿去。结果众人跟着皇上来到倚梅园，看到甄嬛又是雪中祈福又是放蝴蝶的，甄嬛轻轻一个转身，皇上就已经被她迷得不要不要的。从这件事儿上，众人都以为甄嬛有手段，但咱们听槿汐和苏培盛是这么说的：只要能讨皇上的好，你都帮。何况今儿可是惠贵人的功劳。这也怪了，惠贵人肯帮婉嫔娘娘，怎么不多帮帮她自个儿啊？可见沈眉庄在复宠这件事上还是有两把刷子的。第4点，轻轻松松圈禁安陵容。甄嬛被册封为熹妃，重新回宫之后，并没有想搞死安陵容和瓜六，顶多也就是把他们一个关在焦炉馆，一个关在延禧宫。而把安小鸟关在延禧宫这件事上，沈眉庄没让甄嬛费心，自己便悄悄干了。当时甄嬛和沈眉庄聊到青天剑的事儿，说着什么这里边最好有咱们自己的人，结果沈眉庄是这么说的：青天剑的副使纪维生，办事倒勤勤勉勉，我看是个可用的人才。也就是说，沈眉庄早就关注着青天剑，要不然他也不会知道青天剑里边谁能用。紧接着就是甄嬛去看望太后，太后看到甄嬛的肚子不像是怀了5个月，甄嬛就坦言问太医说自己怀的双生子。这时太后和皇上显得格外高兴，商量着要不要昭告天下来一番庆祝。甄嬛劝皇上等瓜熟蒂落再庆祝也不迟。太后点头表示认可后，说了这么一句：还有，皇后病虽不重，却一直未能痊愈，不如请青天剑看看。太后这会儿怎么想起去问青天剑呢？咱们联系沈眉庄说青天剑的纪维生不错，再结合沈眉庄每天伺候太后，推测一下，答案肯定是沈眉庄伺候太后是提了一嘴，大概会说太后您的病总是不见好，嫔妾实在担心啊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犯了心素，为了稳妥起见，最好还是叫青天剑看看。加上甄嬛怀了双生子之后，就提了青天剑，紧接着青天剑的纪维生就出现了。朱雀齐绣主南方，正对御花园南侧，微臣多嘴，可有哪位娘娘小主的双亲姓钟带木？据奴才所知，只有安嫔娘娘的生母是姓林的。就是这样，安小鸟被关在了延禧宫，可是因为皇上只是让安小鸟别乱走动，没有下死命令禁足，而安小鸟又身负打胎的使命，为了打探沈眉庄的情况，安小鸟深更半夜的还要跑去找沈眉庄。沈眉庄表面笑嘻嘻，心里没屁，上一秒还在向安小鸟请教刺绣，隔天便向皇上透露安小鸟不祥的消息。许是昨晚和安嫔妹妹说话费了些精神，后来就睡不着了。安嫔来过，最近安嫔每见小主一次，小主总是不舒服。加上彩月小可爱的一唱一和，皇上终于下了死命令，不许安小鸟踏进碎玉轩打扰沈眉庄。综上可见，沈眉庄还真是有手段的主，要不是他对皇上早早死了心，指不定在这后宫之中他还真能斗上一斗呢。